收工想要我入这门啦？无啦，我拢头手会叮当的，叫你免孝顺，无你会混啦。大嫂，自从我入林家门了后，我对林家大大细细，毋捌分讲是家己也是别人。你想看，我食林家的米，啉林家的水，这10几年来，我不时在咧想讲要安怎来报答林家的人。佫真好听咧，过来咧。大嫂，毋管你对我怎样误会，我袂见怪。记你最需要人甲你斗相共的时阵，请你莫计较计较代志，互我甲你到处厝内工课，甲你煮饭洗衫拼内面，这也算讲，我对恁，佮对阿爸表示一点仔心意。你免讲我遮尔可怜啦，你若爱手扣掉，去搬歌去啦，我阁会叮当的啦，免你剩甲插手啦你。